穿帽 T 戴口罩，全身包紧紧，相当憔悴走进地检署。他是一名代办公司的赖姓负责人，检方复讯后以100万元交保，没想到帮人办第二份护照竟然涉及诈欺跟伪造文书。戴眼镜穿棒球外套，她是江姓业务员，同时也是负责人的女儿，被以50万交保。另外这名赖姓顾问则是负责人的侄子，检方复讯后以10万交保，而全案会曝光是因为这件事。全部你在台湾看到外侨学校就读都是拿这个，都是拿几内亚以上，而且我可以说就是政商名流啊或者明星的小孩也都是拿哪一个。业务员完全不隐藏，的确在台湾要读外侨学校，孩子就必须要有其他国家国籍，而这本就是西非几内亚比索国家护照，小小一本，当时被开价16500美元，约台币45万多元，但却有民众用了发现有问题起的检举，时隔2年被检警掌握证据移送法办，只是为什么家长们全都抢着办？一些外侨官赚一些小钱，赚一些黑钱，那所以他们会流出一些。买了这些护照之后，可以去念所谓的外侨学校。那这外侨学校，它不看国籍，只要你有外籍身份，就可以进去。1万多美金到3万多美金到5万美金以上都听过。检警调查，这间移民代办公司不止主打可以读外侨学校，甚至还说能投资移民，坦称透过驻北京大使发行几内亚比索护照。但检警查证外交部发现，不仅无法投资移民，甚至连部分的护照号码也失效，被以诈欺及伪造文书送办。家长为了想让孩子读外侨学校，用尽心思办了护照，但其实有些不能使用，提醒家长通过代办要三思，以免付了大笔钱，到头来拿到的却是一本失效护照。 TVBS 新闻陈冠宇、王金如、苏佩宇台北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